一位来自北京通州区的网友分享了一段他在2022年所拍摄到的自家上空出现的一个巨大不明飞行物的视频。该视频的特殊和炸裂之处在于，他拍摄的视频中记录下了这个不明飞行物发出的奇怪的嗡嗡声或金属般的轰鸣声，这在国际上都是非常少见而稀缺的。虽然此前我们就听过不明飞行物会发出这样的声音，但我们还是首次在国内拍摄的视频中听到这样的声音。同时，这个不明飞行物还有其他奇异之处，这个不明飞行物实际体积可能比我们肉眼所见要大。我们有请亲历者为我们讲述这段离奇遭遇。同时，主播特别提醒，视频中有超出认知的内容，当都市传说和科幻故事看待，仅供娱乐。就是那天晚上，我陪我跟我一个就是去我农村一个亲戚家，然后陪我一个亲戚家小孩，我们晚上打游戏，打游戏之后，然后就晚上都睡觉了，睡觉之后那会儿就是几点我记不是很清了，应该就是在2点左右的时候吧，2点多了。然后我们家我亲戚家外边有只小狗，结果那小狗老叫之后，然后因为我离那客厅，我那个房间离客厅特别近，然后我就起来了。起来之后我就出去之后，因为客厅里都是黑的，因为我屋子灯开了，客厅没开，我就出去之后我就是吼了那个小狗几声，我说别叫了，大晚上挺吵的。结果就在这个时候呢，我的余光感觉，因为外边都是漆黑的，我的余光外边有一个特别红的一个球，特别红特别亮。然后我就把客厅灯打开了，把那个院子外边有一个灯我也打开了。打开之后我就发现那个东西，我就看了，我当时跟那看了它有将近1分钟。我说这是什么东西啊？我开始认为是月亮。我说这个东西我也没见过，而且它很低，好像就是应该就几百米的高度吧。因为我录视频的时候，你看到就是有一个电线杆那高度，你看到了吧？也就有3个电线杆差不多那么高感觉。然后后来我就回到我房间里拿手机去了，拿手机我就拍它。当时就是很奇怪的，就是我看它的时候是没有任何声音的，它就一直跟那悬停的，但是我隐约感觉是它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物体发出的一个红的球，就是感觉那红球后边是应该有东西的。然后我就拍它，我拍它的时候当然我没注意，后来我就感觉在我回放的时候，是我的手机是被干扰了。我的手机平时拍什么视频没有任何这种现象。但是我想问一个问题啊，就是你视频当中所发出的那种奇怪的声音，有没有可能是不明飞行物的声音？我看完这之后，当时我也不理解，因为我没有很关注它，我就觉得后来我为什么不拍它了？因为它一直在那儿，它也不动。后来我觉得他爱什么是什么，我就回房间睡觉吧。然后第2天正好我一个朋友来找我就把我这东西给他看了。看完之后他就说，他说你这手机这干扰是不是他发出的声音啊？后来我说很有可能是他，因为我看到他的时候是没有声音的。结果我的录视频里边视频里就有这种声音，就是那种电磁声。对，来我确认一下啊，就是你在现场你的耳朵是没有听到这种声音，但是你用手机录的时候就听到了这个声音，对不对？我录它的时候也没有说听到我手机里录出这声音了，但是我回放的时候才发现。我明白，我再确认一下，就是你在现场，不是说手机，就现场你听这个东西没有听到它发出什么声音，对吧？没有，而且我敢确定的是，在我没录它之前，它有过一次变形，就是分成2半了，又合在一起了。就是因为我当时在客厅看到外边这个红点的时候，这个红球的时候，我就出去了。当时我没拿手机，我就一直站在院子那个台阶上看他的时候，他突然间就分离了。当时我认为我眼花了，就是他分离那个状态是很快的动作，就是唰一下分开之后，然后就合上了，就是分开一刹那之后，它中间有一个小球连接着他们2个，它就是类似一个水滴从中间劈开了，然后它分开那一刹那，中间有个小圆球连接着2边的一半，你明白了吗？就是我录他的时候，他把我手机干扰了，而且我还发现，你有没有发现我拍这个视频的时候，我这个摄像头好像有恍惚的状态，你发现了吗？它这个高度也不高，现在特别对，不就像是那个电线杆
因为当时我拍的时候我还拉一个近景，你仔细观察一下，那个电线杆的高度就在他的头上，应该就在像三根电线杆那么高的高度。而且他没有任何声音，就是我感觉他在变形之后，我就隐约感觉到，也不知道是不是他变形了一下，我是眼睛花了还是怎么着的，就是我感觉它只是一个特别庞大的一个东西，然后这个红的是它发出的亮点，它并不是一个火球。你说这我听懂了，你的意思就是它的全部并不一定只是这个亮点，可能有其他的。对，因为当时一颗星星都没有，只有它在一直发光，然后我就感觉它的轮廓应该就是我在肉眼看的时候，它的轮廓外边应该是就像有个大黑影子一样。他这个视频我跟大家说一下，他这视频你在看的时候要把他的声音打开，听到了一种非常奇怪的嗡嗡声。来，我通过手机我把这个打开听一下啊。什么东西？来，大家听一下啊。对，就这声音，对。这是今晚最炸裂的视频啊，大家听到了吗？这是一种非常奇怪的嗡嗡声，金属的轰鸣声啊。我拍下来，它是一个水滴形。像是一个那种什么鸡蛋倒着，就是鸡蛋立起来放的感觉。但是说实话，我觉得你刚才描述了一个最炸裂的，但是可能你没有录下来。就像你说，这个水滴从中间劈开了又合上了。如果这个不是我为什么关注它了？因为我当时我走到客厅的时候，客厅灯是黑的，我的屋子是我房间是亮的，然后我就先是吼那狗，因为那狗叫把我叫出来了，我吼那狗2声。然后我就余光看到这个红的之后，我就当时把客厅的灯和院子里的灯、廊的灯打开我就走到台阶上去看，在那看的一刹那时候，它突然间就变形了。那个时候我没拿手机，结果它变完形之后，我赶快回到房间拿手机去拍它，就这意思。月亮都这样，这是月亮吗？还分成2半了，这什么东西？什么东西这是？最惊讶的，为什么我关注他的时候，就是在我肉眼没拿手机拍的时候，它分开的时候，是中间有一个小的圆球连接两边，在它中间，在它偏下边的位置有一个小的圆球连接它。它本身是一个水滴形，结果水滴形从中间劈开了，劈开以后中间有一个圆球连着这两半，然后瞬间就合上了。哎，那你看我上面这玩意儿有没有点你说那意思？你看这俩就像连着似的。不是，就没有你这里没有任何，因为就是我关注你以后，我还特意，因为之前我没说，我怕别人说我不相信，因为你那里边我看到的没有跟我看到一样的东西。你明白有什么意思了吧？明白。它就是一个水滴形，中间劈开了，在下半部有一个圆球连接它，就那种形状。来，咱让粉丝再听一下，因为有的粉丝看不到，但他这个视频录到了不明飞行物的一种干扰声啊，注意听啊，这不是后配的。什么东西这是？对，就这声音。听到了吗？这个我告诉你，在国际上都是很少见的，就能录到这种声音啊，在国际上都是少见的啊。因为我看过这么多不明飞行物的视频，就是说能录到这种声音的，就是不是说在中国，就在国际上，这个都是非常少见的啊。哎，我想问你一下，朋友，你在现场看到这个东西的时候，有没有心里感觉到心慌或不舒服？感觉有点心慌，因为我第一次见，也不知道是我心理作用还是他给我带来的。当时我在房间里看到他的时候，我什么感觉都没有。我打开灯走到院子里看他的时候，在那瞬间有几秒钟的时候，我感觉到心里边有点发慌。我告诉你是这样的，因为这个不明飞行物貌似是发出了一种低频的声波，
虽然说你当时你用耳朵你觉得你没有听到，但是你用录像的时候你把它录下来了，这种声波或者这种震动是会让人觉得心慌或不舒服的，知道吧？但是你听我说啊，就是后来咱们现在说这个事儿的时候，就是我跟我朋友说的时候，我联想到一个画面，我感觉跟他有关，就是我当时不知道外边有这个东西的时候，是我们家那个小狗在叫。那狗叫了之后，它为什么这么叫？因为我就走出去了。我为什么这么叫？我就让它别叫了，我就出去了。我说你别叫了，我还说了几句。它好像提前感知了这个东西，是不是它影响的狗叫？那肯定的呀，因为狗这个东西它很敏感呢。对，我就感觉是它，因为当时我没反应过来，我也没见过，我就感觉后来我跟我朋友他们说之后，我就感觉这画面，因为它狗先叫我才出去的，我就感觉是它干扰了狗叫，然后我才出去看到的，就这意思。就是狗能感觉到它的一些不寻常的地儿，就这意思。我想问一下，刚才有粉丝他也想问这个问题啊，就是说这个东西后来是怎么消失的？你一直有看到吗？没有，是这样，因为当时我录的时候吧，我就有点心里不做主，我就感觉这是什么玩意儿啊，我就录。后来因为你也知道我是有点困的状态，我就想大概什么是什么呗，我就直接录完之后我就回屋了。我最后还想问一个问题啊，其实刚才你也有所描述，因为我们在视频当中的确看到一个，咱就说像是球体这么个东西。我想问你，这个不明飞行物的整体你有没有看到？就是你刚才也说了，好像它不仅仅是这个东西。对，这是我当时因为我看的时候，它只是一个这个很亮的一个红点，就是鸡蛋一样的东西在那挂着。但是我感觉它后边有一个，它这只是一个发光点，但是我。因为天很黑嘛，你想那个凌晨的状态，我就感觉它的周边应该是有一个大的黑影，手机是拍不到的。那你搁眼睛看，你觉得它的形态应该是什么样的？就这个真正的轮廓。像是什么呢？感觉应该有点像是那种，是个发圆形的，然后上面有拱形的感觉。圆形发拱形的感觉，对，我只是感觉一个轮廓，但是我实际肉眼是没有看到那么清晰，我只是感觉有一大黑影在后边。就是类似是下边是一个平的东西，然后上面没有下边，你就像你这个图吧，没有下边，只有上，就是有上边这半部啊，对，没有下边。我告诉你啊，我为啥给你找这个视频，其他粉丝也听一下。这个是1628日航遭遇不明飞行物事件。这个不明飞行物事件跟刚才这位老哥讲的有哪块类似呢？这个飞机的飞行员在飞的时候，他就声称他看到了这么一个光球，大家看到了吗？但是当他后来再次近距离遭遇这个东西的时候，他们这个飞机上人就彻底震惊了。原来他所看到的所谓的认为不明飞行物的那个光球，原来只是这个巨型母舰的一个点，所以他看到的两个光球其实只不过是个巨型不明飞行物的两个端点，你知道吧？所以你刚才描述就有点这意思，你意思我看到这么一发光的东西，但是其实它应该是还有个轮廓的。但是我感觉我看到那个东西，我看到那个点是它从中间的位置闪的光。中间的位置。啊，对的，应该是这个位置闪的光，就是背后有这么一大帽子一样的东西，然后它那中间那位置，在我没录它之前是分体了一下，但是分体之后，它中间有个圆球连着两边的。哎，那能不能是它的舱门呢？我不知道啊，我也没见过这东西啊，因为它分裂一下，就像你说的，是不是说当时舱门打开了有合上了？对呀，但是我不确定，这我不能瞎说，我只是看它确实两个东西分开了，中间还有一个圆心是红的，然后又合并上了，就这一动作特别快。月亮怎么这样？这是月亮吗？咋还分成两半了？这什么东西？
什么东西这是？